我那今天晚上吃很牛哦。早上我放回来了。他们家回去看老爷子背着靠到养回来，我回头把养，他那么多年的话养我，不许我这儿去的话真的。我娃呀，身上疼啊，哪儿好点摸娃，你走着管，不是你啊。我还给大网上去玩，我玩好多时候。爷爷，你没钱，不然我去休息，我还给大网上过去玩。啊，小刘，快起来喝口水呀！哎，那一阵事，我都嘴巴渴了。你走慢点啊，我再晒一觉啊。好。哎，你啥情况哎？哎，我看看。这天气闷的呀，还没做好一哈儿就满头大汗的，找不到啥时候，蔫的还敷点泥巴。但是你这装好也还没掉哎。哎，这你那跟咱出门差不多呢，出这么多汗，它还没化了啊。那不是我今天正好用的这边喷雾吗？喷一下就行，又方便又好看。洗完的妆就像我这种还有点水光的感觉呢，还显年轻，而且用手蹭都不得掉。你看看脸上的水光还在。是，那你脸上泥巴咋办呢？没得噻，我好用水一冲就掉了。你看这不冲掉了？居然还能这样啊！你们使用的东西好划算哇，蛮厉害的哦。按这话说的，那肯定要用到要好用噻。快到饭店了，我先回去做饭啊。晓得谁多的话，又跟我们做好了喊我们吃饭，这样不好意思了呀。那有么子不好意思啊？你改了，你们多吃点菜啊。好。哎，这都过几天，你这妆还怪好看的嘞。真的？阿姨今天好漂亮呀！谢谢妹儿，你也好漂亮。就是刚好出汗，炒菜水有人是没掉哎。那就是的，我也是在很多才比较出来的，把比这张红木最好用的。一点光是加在其他地方红木都没有的尾色，能吃上一整天呢。我看好了，赶紧吃饭啊。